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節目我們會來關心美債危機引爆倒數。先前我們才關心美債正式突破了39兆美元大關，沒有想到呢，其實現在專家說了，在幾天之後就會正式的來突破40兆美元大關逼近了，而且殖利率現在30年期的部分衝上了5.3%。在這個時候，日本卻是撤資，那麼撤了美國的國債哦。到底接下來美國的國債誰來接盤呢？美國恐怕爆發信用危機嗎？今天我們會一起大揭秘。好，首先歡迎在場來賓，前資深外交官介文汲介大使。思敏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時事評論員王尚志尚志哥。思敏好，觀眾朋友大家好。清華大學講座教授張延廷張將軍。思敏好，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之前，先幫我們節目按讚。環球大戰線的會員頻道已經成立了，還沒有按下加入鍵的觀眾朋友，希望你趕快按下加入來成為我們的戰友。特別謝謝這幾天一直持續留言給我們的觀眾朋友，包括了雨欣、Anthony 還有 Martin 等人，都是我們很重要的會員朋友，也是非常支持我們的粉絲朋友哦。那今天一樣的，希望跟我互動的留言寫下私密，我在哪一個城市收看，我會親自來回復留言。這一場美債危機，我們要趕快來看到，已經不是未來可能發生，而是已經快速的逼近到一個新的歷史關卡了。大家還記得嗎？我們稍微回顧一下，在今年3月份的時候，當時我們不是談嗎？說美債已經突破了39兆美元大關。那麼這個速度，沒有想到短短的半年之間哦，快速的增加。原本市場預估說，至少要到大概40兆美元大關，要到今年的10月份吧。沒有想到呢，現在來自於專家特別去做了一個估算，可能呢，接下來幾天之內，美債就可能突破了40兆美元大關了，甚至還有幾個市場人士做了預估，說美國的國債到2029年恐怕上看將近50兆美元，這是一個最新的數字。在強力的美債的賣壓之下，我們要來趕快看到的是美債殖利率了，尤其是長天期的受到了非常大的影響。30年期的國債殖利率正式的衝破了5.3%，創下19年新高。注意了，這個數字是金融海嘯之後的最新高的一個數字。美國現在壓力非常大的原因，是因為它光是一年每年要還的利息支出就上看1.5兆美元哦，成為現在聯邦政府最大的支出項目之一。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先請教大使怎麼看了美債40兆，現在可以說已經正式的進入倒數了。殖利率突破了5.3%，現在在看說30年期的美債殖利率有沒有可能甚至往5.5%甚至6%來發展？如果發生的話，會不會迎來一場大型的債務危機？美國到底是如何走到今天這一步的？大使怎麼看？對，美國事實上的話，它的債就是最近10年差不多哈，就快速增長，本來大概超5兆多，現在变成40兆。這裡面當然有戰爭的因素，也有這個新冠那段時間哈，這個政府舉債很多，還有就是這一陣子哈，那麼新冠結束以後，這些戰爭啊，從俄烏戰爭到這個美伊戰爭啊，就讓美國政府的債務啊快速往上增加，所以這個是一個短期的。可是美債它一般來講，它有3座大山。這3座大山，第一個就是強制性，美國政府的強制性支出越来越多，這些強制性支出主要是社會福利的這些支出，醫療保健的支出，因為這是全世界現象，美國社會也面向高齡化，那高齡化的社會就變成這種強制支出在這個社保跟這個醫療上面支出哈，它也是增長的非常的快。那美國政府在這方面它不能夠裁減，所以它這種是所謂的自動駕駛模式的支出，它一定要支出了，所以政府的支出在不斷的擴大。那第二個就是說利息成本也爆炸。那美國現在這個利息，所謂債務的利息啊，一年大概就是1兆美金以上。今年有人估計到1.5兆，那麼因為今年過了一半了，還沒有到全部出來。那如果說這個債務的利息就上兆美金的話，那個政府的支出政府的這個債務那就很難解決。第三個就是美國的這個政府的收入它的增長不如它的開支，它的增長事實上在停滯。尤其共和黨的政府呢，大概講的都是什麼減稅，很少去徵稅。那即使民主黨的政府也不敢輕言徵稅，
所以美國的這個基本上的政府的財政收入長期的趨勢就是不斷的下降。所以在支出上升，這個收入下降，然後呢再加上有一些特殊的狀況，戰爭的狀況、瘟疫的狀況之下，還有它這個人口老化，政府要負擔的基本經費不斷增加，所以它的這個債務就演變累積的非常的快，非常非常的快。那當然，現在這個貝森特他有一個政策，他也很具體，他叫一個333政策。他要控制這個債，他第一個3是希望美國的 GDP 的成長在3%，對，他希望達到這個。第二個3呢，是美國的政府的財政赤字，這要控制在 GDP 的3%之內，GDP 的3%之內。第三個3呢？川普很喜歡用的一件事，就每天這個石油的產量能夠到達300萬桶，所以他這個3個3，這增加石油是怎麼樣？就是增加收入嘛。對。那另外一方面控制這個赤字，然後他希望經濟能夠成長。那這個3個3看起來都不容易。對。那不過現在美國基本上就是說，它的國債的這個基本上的持有是國內的持有率越來越高。國外的持有率這個降低，不過這個比例的話我們會認為國外的比例很高，其實國外的持有美國美債比例大概只佔有多少？不到1/10，不到1/4，大概就是9.3兆，而外國的政府持有的也不過3.9兆，那外國的私人銀行私人持有的大概是5.4兆，那其他美債40兆，將近4兆，有31.4兆還是美國國內持有的。那大家說有的民眾，有美國的什麼還有這些各種基金，包括退休基金，還有什麼呢？共同基金也是持有大批美債。所以你要說美債完全失控的話，可是呢，美國國內的這個持有率還是佔了比較居高的情況之下我個人倒不是那麼悲觀，不是那麼悲觀。好，這邊我們是看到的是幾個統計的數字可以看到美國的國債很快的就會正式的突破了40兆美元大關。那剛剛大使也清楚的解析了為什麼的原因那現在我們也來看到一些比較具體的數字，就是說到底現在美國赤字到底有多高？現在最新的數字是達到了2.1兆，比去年增加了2000億美元。那我們剛剛也提到這個債息的支出嘛。1年的利息是1.5兆美元，等於說每一個月就要燒1000億美元。現在更危險的事情是政府的支出遠大於收入，而且是達到2倍以上。那剛剛呢，大使也特別提到了有關於國債的持有，也就是國外的持有國債的國家。其實我們看到2個國家現在也正在大幅的賣壓美債，那包括了很重要的持有國日本跟中國大陸。首先看到日本一口氣減持了264億美元，是主要的減持國家。尤其呢，現在也有專家解讀說，日本你現在是不是在背刺美國呢？就是因為你的日元現在非常的弱，一直在貶值，所以你是不是要拋售美債來救你的日元呢？中國大陸的部分減持幅度也有259億美元，那目前持有的美債是6000多億美元，創下2008年金融海嘯以來最低了，年減幅是超過13%。先來看到有關於日本的部分，為了救日元是在背刺美國嗎？如果這樣的話，會不會把這個接下來的美債殖利率推得越來越高？會不會爆發美國的財政問題呢？上次哥又怎麼看？好，首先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先前美國介入日元，那麼所謂這個介入是意思啦，因為100億，那麼日本當時都準備了700多億美金所以它就是一個動作，主要是嚇阻一下這些外面的這些投資基金所以它也不是真正的什麼救美元，而且賺個人情嘛，給高市早苗。它最大的意義主要還是說，這個市場投機太多，一旦萬一日元的貶值真的大崩潰，那日元貶值崩潰會對美國整體來說就是一個比較難搞，我認為其實不是會太大影響。什麼意思呢？就是說，比如說比如說剛剛講，現在以美債的問題嘛，債務的聯動性，然後另外美股的部分現在是 AI 經濟動能，如果現在這個泡沫一旦有比較大的一個國際變數的時候，比較難處理，再加上還有戰爭的因素，所以美國對於日元的態度其實還是就是你知道，就是玉皇大帝看人間，沒有真正很認真啦，就是說稍微處理一下。好，當然美債我想，其實大家對美債當中經常會看到這些嚇人的數字，特別是今年一定會破40
40兆美金，哈，40兆。那這個東西很可怕。但是如果你真正的懂這個國際貨幣跟國際資本到國際的金融的時候，你要理解，其實我不是說不嚴重，它之所以現在都覺得很嚴重，因為過去沒有發生過。比如說以美債來說，過去沒有到這樣子的規模。過去所謂的這個30年的殖利率，過去認為大概3.8%，也就是說，你知道我們美元存錢有利息，美債買美債或利息。對，過去覺得3.8就是個安全可控的時候，破4甚至4.2就覺得哎呦會比較危險，表示波動大了哈。對，然後現在到5了，所以因為沒有經歷過，所以大家很驚嚇。然而，我必須告訴大家，其實這個東西並不是他想象中的。為什麼這樣講呢？就是說。這並不是美國會政府會破產啊，美國會倒了，不可能啦。而且我們現在看美元現在的強勢的狀態，相較於其他全世界的貨幣，人民幣、英鎊，包括等等，日元不要說了，你每個人都要美元啊。也就是美元現在強勢跟穩定，甚至可能比美債好。那美國現在就是一個政府裡頭，手上有很多很多的金融工具，而且那麼多猶太人，美國對於法律跟金融有那麼多的人才。創造出遊戲規則。現在觀眾朋友大家買的 ETF， 你看過去沒有，為什麼生出來？就猶太人又發明了一個可以這刺激投資的很多工具。所以美國其實是我不是有能力處理。那現在就是這個東西是過去沒有經歷過的。大家注意為什麼美債？我說大家不要想象中很驚嚇，因為有 FED 嘛 ，FED 當然是對於美元，然後同時控制美債。它有一個特別這樣的機構，全世界的央行沒有辦法跟 FED 比，因為 FED 控制的是美元跟美債在這個世界的絕對值。我們知道陽光、空氣、水，這裡頭到底哪個最重要？其實就是空氣，因為呼吸1秒鐘沒了就死了。我覺得美元或包括美元系統，包括美債，它現在是全世界從貨幣、資本、金融的呼吸空氣。所以你要說完全就是不能呼吸了，就不是美國死了，是全世界都死了。而且現在大家要注意狀況哦，美元就流動性，大家都有美元賣來賣去，所以那個流動性在這裡。好，美債是 FED 來固定美元資產，什麼意思呢？你有房子，我有股票，然後他有台幣。可是如果在國際投資當中，你要怎麼轉換？你這個很難換。也就是說，流動性這個方便性，第一個當然是美元。所以全世界任何時刻，包括這次戰爭，為什麼美元沒有貶值？因為美元流動性還是最重要，而且在股市，全球股市那麼大。第二個部分，美債它雖然是美債，但是美債你只要丟出去了，你就要換手了。包括我們剛剛講中國大陸跟日本拋售美債。馬上就有人接，因為它變現性很好，變現性不是你我市井小民，我們都要現金，國家政府需要變現。像中國政府，它雖然拋售美債，你以為它在拋光嗎？中國政府在國際上，包括採購，還有很多的東西，各種的東西，它還是要有美元交易呀。中國政府不是說大家都在認為人民幣交易，都不要美元交易的，沒有。所以中國大陸拋售美債的時候，是換取美元，然後做一些部分的這種國際的現金流通，這一般沒有思考的。所以這裡頭不是說美債，所以美債殖利率高呢？問題在哪裡呢？主要就是說，因為不是他沒人要，而是說大家覺得信用本質的信用有很多其他的東西好，於是殖利率不是華爾街要挾的，是自然市場產生的。因為大家就覺得我有更多的投資工具，美債長期利率30年30年後才能兌現，所以它要一直推高，利息就會高了。可是美債的殖利率高的時候，就表示什麼意思呢？我什麼都不要動，我作為風險性最低的措施買美債，我每年就有5.多%的利率，比現在我們拿台幣去存都還要高。所以我覺得最後大家要特別注意的部分，就是說我們對美債危機是一個美國政府管理，它不會是整個全球的金融貨幣的系統性的崩潰，除非有新的部分。目前無論人民幣或任何的貨幣都沒有辦法成為陽光、空氣、水的空氣。目前美元或美債系統才是。好，所以我們看到美債危機到底我們談了這麼久，會不會立刻的爆發？現在還要打上一個問號，一個大問號。但是呢，現在要來看到的是美國內部的信用危機卻是非常急迫的。我們要來看到一些具體的數字，因為它的債務問題一路的已經延伸到從政府到了企業金融，甚至是一般家庭。首先我們來看到有關於私募貸款的部分哦，現在呢正式的來到了2兆美元大關，市場說現在面臨的是10年來最大的考驗，尤其是國際信評機構惠譽發布的最新報告，它一共呢這一次是追蹤了1000多家的企業，裡面得到的結果是美國的私募信貸借款人違約率有7月
攀升到了一個新高的記錄，而且呢，非常多的家庭現在都在使用信用卡，而且卡債已經來到了新高。第二季增加了210億美元，來到1.26兆，逼近歷史高點。重點來了，今年初我們來看到2026的信用卡違約率，這個是已經真的有違約的90天的一個比例，已經來到了12.8%，遠高於2022年當時的7.6%。信用卡平均年利率也已經來到了第一季最高，達到了24%，代表說，因為呢，現在美國生活成本真的是非常的高，而且還有通膨的問題等等，美國人用信用卡來去度日，已經變成了一個非常這個已經变成了一個常態哦。所以接下來美國的這個經濟還有財政問題，張將軍又怎麼看？我認為美國現在這個狀況，一般來講雖然是不理想，這個每下愈況，但是我認為它撐得過去。我們從幾個指標來看，第一個，美國現在經濟是成長，它今年的預估經濟成長率是1.9%，那成長啊，它沒有衰退啊，沒有說我現在也開始負的了，比去年差。去年的經濟成長2025，美國是2.5%。那今年是1.9%，但是它還是成長。那既然是成長型，它的所得是增加的。第二個呢，我們看美國現在的全國總生產是29兆美元，但有人有另外的算法，但是我們拿29兆美元來看，你這個1.2兆对它來看，一來比，占比就小了。因為我體量大，你這個小數目就相對的被我稀釋。那這個意思在什麼？美國對信用危機的忍受度是高的，因為我有錢吶，我沒有錢，我馬上破產，我不行了，我受不了。現在美國的每一個人均所得是89000塊美金，所以你這個錢來看，對我來講是相對稀釋的。現在美國人每一個人的信用貸款的額度是每一個人平均欠了超支的透支7886塊美金，還不到1萬，但是我的所得收入，我全年大家平均我是8.9萬，89000塊，夠不夠？我這個信用的收入是夠的，因為我賺得多，當然我花的更多，但是那比例一攤就小了。另外我们來看呢，就是我们知道的經濟成長率，我們現在看通貨膨脹，美國的通貨膨脹今年年增率平均年增率，因為現在在8月還沒有結束，2026年。大概是2.5%，那2%，換句話說，美元我是在貶值，因為通貨膨脹嘛，錢就是要貶嘛。現在我們講最高的年增率，你剛才有說過，就是我們30年期美債的年增率是這個利息是這個5.3%，你5.3減掉2.5%，因為你要貶2.5%啊，我剛才講啊，平均來看你也只有2.8%，高不高？而且30年美國國債啊是比較高的，最高的，你2年期、5年期、10年期都相對於30年期要來的低啊。所以我認為種種跡象來看，通膨、經濟成長率、個人的這個評手來看，美國的這種信用危機、信貸危機還不至於像我們想象的那麼嚴重。好，謝謝張將軍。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好，現在呢，來最新關心是80歲的川普，現在說是不是健康疑雲哦，在美國炸鍋了？因為呢，他穿的西裝後面突然間有一個神秘的凸起物，被視為是成人的紙尿布嗎？等一下我們會來看一下這個畫面，並且做關心。另外呢，看到的是伊朗的戰爭燒出了4美元的一個最新高的油價，美國人民過得苦哈哈。現在川普的民調只剩下33%的歷史新低，美國人真的恨透他了嗎？今天會做深度的剖析。好，尤其要特別關心到一位總統的健康，會影響到他整個國家治理哦。所以呢，川普的健康再度的成為現在各界媒體的焦點。最新的影片是這一段影片是即將卸任的白宮新聞秘書李威特做的發布的。影片中，川普的褲子後方出現了一塊非常大塊的神秘凸起物，網友開始猜測這個是什麼呢？是紙尿布嗎？我們來看一下現場的最新畫面。
好，所以神秘突起物到底是什麼呢？其實現在呢，媒體界的很多的人士也開始做了評論，包括有人說呢，這看起來好像是某一種裝置哦。記者說的，那也有知名律師說應該是成人紙尿布，還拿這個品牌來開玩笑。美國的網球名將他是這樣猜測，可能就是成人紙尿布。難道80歲的川普已經開始失信了，健康狀況出問題了嗎？尤其我們看到最近呢，川普常常在白宮被拍到他在聽簡報的時候打起了瞌睡，甚至呢手上有時候會出現類似這樣子的一個淤青等等，衣服皺褶的話，是不是可能不同的角度也會拍攝有影響呢？現在也都是成為各方的討論焦點。當然了，川普是這樣說的，他說我的健康狀況非常的好，但是呢，雖然他說他的健康很好，但是這一次他最新做了一次健康檢查，裡面一共是動用了22名的醫療專家，大家就在看說，難道真的他的健康狀況出問題了嗎？尚志哥怎麼看？應該是紙尿褲啦。我覺得川普現在已經作為80歲的部分，你說沒有漏尿這件事情其實是很少的喲。我想其實是在台灣，像因為我自己家裡有王媽媽，我們在長照的照顧，所以我們在研究了解一下紙尿褲的部分，其實在全世界都知道，紙尿褲不是給癱瘓的人或者是等等而已。其實現在像台灣的現在都在廣告裡頭都在談，因為就是包括平均來說是這樣子，包括40歲以上的一些女性，就包括他們所謂的這些肌肉的控制，有時候是什麼哈哈大笑，或稍微激動，甚至打個噴嚏就會漏尿了。所以呢，到年長的部分，包括現在台灣，其實男性紙尿褲不是癱瘓，就是一般人可能就是有時候老爸老媽媽出去，你又不是說突然想小便，就是剛剛講漏尿這件事情。所以我覺得川普這樣子看起來，我認為其實只是因為看起來很怪，再加上很多這個所謂西方白人，我們都知道他們都是這樣很高大，可腿很細，對，除非你有練那個健身或健美，然後腿細的時候通常都是瘪的屁股。所以為什麼其實在西方這種所謂的這個文化當中，對於中有個翹屁股的男生女生，或者都會覺得哇好厲害，就覺得他們天賦很好。第二個他們有苦練，然後所以這個東西因為它就不是這種堆積，他們堆很多的肥肉在肚子啊上半身，可是屁股就沒肉，連脂肪都沒有堆哈。然後所以這是我覺得川普這樣的狀況，當然得要說啦，川普這個部分只是讓大家再度。其實萌生了部分對他健康的關心，因為他有些剛剛提到了神秘的手的那個淤青真的很詭異，要用蓋斑膏哦，就是我們女主播用了蓋斑膏這樣的東西才能夠遮掉。那這裡頭跟血液循環當然有關係哦。那除此之外還有沒有其他疾病？不過呢，我得說哈，像一個任何像美國這樣的國家總統的等級，坦白講，在我們世界上比如我們患了癌症、胰臟癌、什麼胸腔這裡頭，可能對我們都覺得都是致命的，都覺得完蛋了。可是对於像總統領袖這個部分是沒有問題的。首先，他們經常性的部分檢查，一旦有小狀況就立刻把你處理了。第二，而且國家出錢。第二個部分，要在美國現在在治療癌症，比如說非常有名的霍金斯癌症醫院，是全世界的有錢人去的，你住進去有200萬美金才能進去啊。就它裡頭最新的，包括生技的基因工程，都不是外面能夠做的。他說最頂級的有錢人，真的就有花大錢可以治療的方式，比如說像陳文茜，他先前的狀況也都是有很多。好，但是大家關切什麼？關切一個總統，不是這些我們想象中的疾病，是大腦。所以呢，在像先前拜登為什麼最後會退選，就是作為一個像美國總統，就川普也是，就是說你作為你要有理解力，很多的政策你要去思考。判斷之後，而且总統太重要了，是总統要決斷，伊朗要不要再打，要不要出兵，這些東西都不是底下任何的爪牙，包括范斯、包括盧比歐能夠決定的。所以最後一定要川普。我們在拜登的最後的2年當中，包括對中國態度裡頭反反复复，你就知道他真的是大腦有問題。整個對中國或全世界的很多判斷，基本上是被幕僚，甚至現在江湖傳說是被他太太跟當中的一些親近的爪牙們掌握了。好，所以我們在觀察川普，其實最重要的都不是從頭到腳。我們這次也看到川普，就是說他還有脫髮，他還有吃脫髮藥，然後也關鍵他在藥物之間有沒有對他產生的影響。但是大家最關注就是有沒有影響他的判斷。那川普喝很多可樂，你知道川普就是全世界養生專家的敵人，他的生活作息不睡覺，一切東西，首先他還有運動了哈。所以我們現在講，其實大家川普的關心，應該還是過去美國來講，就是拜登先前的這個腦子的部分的問題，大家還是非常非常驚嚇。而且要知道哦，老人像他們這樣，他不是平均值慢慢掉，老人的所有的退化都是一個崩塌型的，階梯型崩塌的。所以川普的健康不只是訕笑啦，全世界都要關注呢。
對，好，因為川普的健康其實是會影響到接下來他的施政，尤其是美國人民現在最關心的就是，因為這一場美伊戰事影響了他們的生活，嚴重性非常的高。那尤其我們最新來看到的是這個油價的部分，最新美國的平均油價已經來到了每加侖$4的一個新高，而且呢，川普最新在接受美國媒體採訪的時候還說呢，現在伊朗的狀態就是呈現慘敗。他還說呢，美國在擊敗了伊朗之後，荷姆茲海峽未來就會是美國的領土了，繼續說大話。至於剛剛提到的油價問題，川普則是回應說，這都只是小問題，我永遠不會針對現在的高油價來道歉。他說自己堅持採取的行動是對的。那確實，民眾的怒火反映在民調上，現在川普最新民調雪崩到33%，剩下這麼一點數字，創下他本屆任期的最新的一個記錄。那民眾現在等於是用選票、用民調來告訴川普對於美伊戰事的不滿嗎？大使怎麼看？對，其實川普事實上的話，這個目前他的民調這個不斷的下滑，事實上戰爭是一個原因，可是不是唯一的原因。對，它是3個重要原因之一哈。第一個就是戰爭的拖累啊，他認為是一個拖累。另外一個就是經濟焦慮。也是川普民調的一個怎麼樣下滑的一個很重要的。第3個就是這個政治上啊，他樹敵太多，而且他的那個所謂這種哈就是說極端手段哈，事實上得到很多反效果。當然戰爭事實上的話，這個怎麼講呢？會讓他整體來講，他的這個民調就掉到了新低，大概只剩下33了。對。那這跟他當初當選的時候呢，差別很大。那尤其是就是說，在共和黨的部分，現在對他的支持率只掉到78左右哈。他剛上任的時候是91，剛上任91，那就是純對這一次美伊戰爭的話，大概認為哈，這個戰爭啊，他所得跟他所失哈。那麼是值得的話，只有1/3的選民，這個哈整體來講，所以66%，2/3美國的選民都認為這場戰爭不值得，都不值得。那認為哈這個哈80%的美國選民哈都很擔憂一件事，他們不願意看到這場戰爭這個哈持續化。所以這場戰爭如果再打下去的話，可能這個會造成更大的擔憂，對川普的這個整個的他的國內的支持率來講是非常非常的這個不利的啊。所以你也可以說這場戰爭是加速了這個川普的整體聲望往下滑的一個很大因素。對。而最近發生一件事，就是美國一個現役的這個空軍飛行員啊，他出來喊話要怎麼樣？要彈劾這個美國的這個國防部長，還有甚至美國現在政府的重要成員，因為他認為他們這場戰爭是錯誤的決定，正好把美國的國家帶向錯誤的方向。所以結果呢，川普最近把這位空軍飛行員把他以這個軍法處置了。那這個也是一個很大的一個在美國很大的事件。對，也就是說，美國軍方有這個現役的在第一線的這些戰鬥人員開了第一槍。那這個就顯示說，這個美國的這個專業的軍人對這場戰爭都已經高度懷疑了，而且是現任的，他而且冒着自己被這個軍法審判的這個危險都出來了。所以我想這個戰爭對美國來講，對川普來講的話，只能說就是國內的支持不斷的下滑情況之下，這場戰爭在美國國內越來越不得人心，難以持續。在這種情況之下，我們也可以說，美國戰爭美伊戰爭川普已經輸了。好，所以我們看到的是連軍方都開始質疑這一場戰爭的合理性哦。那80%的選民現在透過民調來表示說他們對於戰爭的不支持，而且呢，現在還有很多的選民是這樣說的，他說在川普的任期之內，他們感覺自己變得更窮了。那實際我們也可以看到有很多的數字都顯示說，確實美國現在
這個國內的物價水準越來越高，東西變得非常的貴。除了剛剛我們提到的說，這個油價現在來到了4加侖，這個是美國的平均油價，甚至有一些州哦，包括了加州跟夏威夷，現在已經接近了這個每加侖5.5美元。國內機票，美國國內比前一年上漲幅度26%。8月的消費者信心指數已經是從55.2降到51，一年期的這個通膨預期呢，從4.2升上4.3%，明顯高過於戰爭前的3.4%。只有8%的民眾認為自己未來的收入成長是可以超過通膨的，但是賺飽飽的是誰？就是這些石油企業，第2季合計賺超過了900億美元，是唯一的受惠者。民眾卻在這當中，因為這場戰爭輸得最徹底嗎？將軍怎麼看？我認為這個一般來看，我認為美國最大的問題是貧富差距太大。有錢人很有錢，你看富翁，他這個富可敵國，拿兆來算，兆不得了。我們講1000億美元都不得了了，光是兆。換句話說，有錢人非常有錢，他們是獲利的一群。但是問題是，廣大的人民群眾就不一樣了。我們來看美國貧富差距前面50%占了全美國的資產的97.5%，你後面的50%只占2.5%不到。你看看後面的人是不是都窮哈哈的？所以那窮哈哈，那我也是一票啊。你一通電話，我也是電話民調，我也是算一通啊，就不一樣了。所以他的那個川普的民調為什麼只有33%、32%？為什麼是這樣？大部分人窮啊。問題在這個地方。那美國狀況怎麼樣？我們看了。他最近就因為伊朗戰爭的通膨上來了，通膨2.5%，這個是我們講的核心通膨。如果算一般通膨的話，你到達4%哦，你要看怎麼去算哦。那你的牛奶、你那些糖，還有那時候我們講的大宗的民生必需，你漲得多啊，因為其他的漲得少啊，但是有你漲得多啊，受不了啊，是這個樣子，是大家的這一般通膨加起來就4點多了。你要看核心通膨還是一般通膨？你要這樣看。第二個，經濟成長率並不高，雖然經濟成長是1.9%，但是你如果是4%，那是不是把通膨蓋過去？沒有，經濟成長率是被通膨蓋過去的。我通膨比你高，你經濟成長率是被我通膨吃掉，還不夠。那你這樣，你是不是荷包變得比較小，比較輕？你錢少了嘛，被通膨吃掉。第3個來看呢，美國的儲蓄率不低，美國儲蓄率低。是他的一個致命，因為大家如果在這個經濟狀況不好，我有錢啊，我有存啊。美國沒有，美國100塊只存2.7塊，97塊3都花光光。你看看，那我貧窮，我怎麼樣？我連周轉的空間都沒有。那我對政府當然不滿了。你這個我敏感度很高，你叫漲一漲我受不了，因為我沒有儲蓄。所以這個東西會到哪裡？是到我們講的到政府的手上，到川普上面去了。因為好不好？有沒有牛肉？沒有牛肉，你想要拿高民調，不可能的事情。經濟沒有搞好，永遠不可能有高民調。是，好，謝謝張將軍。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好，有關於美伊戰事，我們要趕快來看到，現在伊朗說呢，終極決戰真的要來了。並且呢，實際的軍事面，我們看到伊朗方面是在狂造飛彈跟無人機，代理人現在更是集結來儲備下一次的作戰計劃。那現在有關於全新的作戰計劃，有關於伊朗現在設計的是全部曝光了。等一下節目我們會一次的帶觀眾朋友來看，川普這個時候怎麼做呢？他急着找革命衛隊了，是不是要來求和呢？另外，他轉頭還嗆說，接下來他要炸的目標就是阿曼，到底怎麼回事？今天我們會做一次解讀。過去呢，我們知道川普常常對伊朗下最後通牒，這一次是角色完全的相反。17日的時候，川普大家還記得嗎？說那個伊朗呢，他已經要舉白旗投降了。結果沒有想到最新進度是，伊朗的高層直接告訴媒體了，德黑蘭接下來的這個方向已經非常清楚了，接下來會從防衛正式的轉向全面進攻，並且說了。
最高的國家安全委員會要求華府必須在45天之內來履行6月簽署的協議，趕快把這些協議簽好吧，否則伊朗就會直接採取軍事行動，打破對於美國的各種封鎖。剛剛說了嘛，伊朗不是只是喊話而已，它有非常多實際上面的軍事行動。華爾街日報就特別揭露了說呢，伊朗強硬派趁着這60天的談判期，已經在積極備戰了。趕快來看到有哪一些具體的軍事行動呢？首先包括了加速生產它的飛彈跟無人機，提高革命衛隊。接下來革命衛隊的角色呢，變得更為重要了。革命衛隊接下來會特別正視對於正規軍的控制哦，給他們更高的一個責任。那麼也派顧問前往了幾個國家，包括伊拉克、也門跟這個黎巴嫩，來強化代理人的武裝，並且呢，我們看到也在紅海這邊的飛彈、無人機、海上武裝都開始做部署了。然後呢，把戰場從荷姆茲一路往沙烏地阿拉伯、科威特、巴林跟紅海這邊來做延伸。伊朗也列出了這個接下來的決戰規劃，就是說他們到底要打哪一些地方呢？現在列出來第一個包括波灣地區的海底電纜，還有第二個攻擊沙烏地的港口跟能源設施，第三個製造巴林、科威特內部的動盪，再從伊拉克南部向科威特的方向來做突襲。伊朗的這一位是陸軍總司令，他也講說了，接下來呢，任何只要你可以去俘虜美軍人員的人，就可以獲得3萬美元的獎金，連獎金都開出來了。他說，如果你是女性的話，獎金根本就會讓你直接翻倍。放話說，伊朗接下來不接受任何威脅安全的美軍據點的存在，所以他要把美軍徹底的趕出中東地區。這話說得非常的狠。伊朗真的有能力可以跟美軍來決一做這個終極的戰爭嗎？那麼他真的是把這個飛彈、無人機代理人、海上破壞跟政治動盪全部都算起來的話，美軍現有的防空跟基地的部署真的守得住這個伊朗目前的最新攻勢嗎？謝大使怎麼評估？我覺得這個伊朗，他當然他的放出来的話也越來越狠了，對不對？然後還要抓到的就美軍啊，就要把他一個人俘虜啊，殺死一個人3萬美金。哇，如果是女性的戰鬥人員俘虜或殺死美軍的話，加倍6萬美金，對，翻倍。另外，這個革命衛隊的還講過說，我們要把踏上伊朗土地的美軍的腿通通砍掉。哇，這個話都很狠。可是都是說的啊。在實際上的做法上，到目前為止，我認為伊朗的這個戰略戰術很清楚，就是對比反擊，它只是反擊，你美軍攻擊我才反擊，然後呢對等，你打我你殺我3個，我殺你3個，就是這樣子。所以基本上這場戰爭到目前為止都沒有變化。你看伊朗最近也沒有攻擊啊，原因是因為川普不攻擊啊。如果川普攻擊的話，伊朗就會反擊，這是很明確的事。主動攻擊的情況非常的少。倒是現在美國昨天川普總統說我要去轟炸阿曼。那阿曼本來我們都認為他是挾美國之命去跟伊朗談這個荷姆斯亞開下問題。對，所以美國這個川普這種謀略智謀的話，真的是蠻怎麼樣，蠻拙劣的。你爭取不到朋友，到最後朋友也都最後變成敵人了，一下就翻臉不認人，就要去炸別人，這就表示美國的戰略謀略非常的差。那你整個看起來，伊朗絕對不會去把這場戰爭不斷的擴大，他事實上他是對比反擊，就表示說他不是想把這場戰爭擴大，因為怎麼打都在他打的國土，然後打的都是誰？打的就是這些海灣國家。美國你動不到他一分一毛啊！這種戰爭打的本來就是怎麼講呢？你就是贏的話，你也是輸家。所以他這個對別人反擊，我覺得是一個蠻厲害的一個戰略。那另外一方面，他手上他目前的打法上，他有3張王牌。第一張王牌，荷姆斯海峽，很清楚的。第二張王牌呢，就是攻擊海灣國家的這一些美軍基地。那他師出有名，說我不是攻擊海灣國家，我是攻擊你海灣國家內的美軍基地。可是這就會讓海灣國家事實上也會付出很多代價，所以他們
是希望能夠把這場戰爭停止的。那現在能夠停止的，只有美方不攻擊就停止了。對，美方要攻擊的話，那他們就只有準備被伊朗來怎麼講，挨伊朗的打。所以這個海灣國家事實上在某種程度上是站在伊朗這邊的。是，第三個就是紅海，他把這個紅海這個武器哈，他揮得很厲害，可是他並沒有任何實現。可是對整個對美國、對海灣國家、對世界依賴這個中東原油的國家來講，都造成很大的威脅。這也是這種壓力都會轉嫁到美國人身上。所以我覺得伊朗現在是不是完全靠軍事力量要跟美國火拼一場的？你光這個上荷姆斯海峽、紅海，還有這些海灣國家這種對他們的恐嚇，他就已經把美國治得服服的啦。所以我認為他不會去跟美國做一場最後的決戰，除非川普有一天說我派30萬美軍準備登陸打一場地面戰爭，要不然的話，伊朗不會跟美國全面開戰。好，那同樣的問題也特別想要張將軍怎麼看？尤其剛剛特別提到這個戰線開得這麼大，從海灣到紅海到這個包括荷姆茲，都是伊朗現在是把戰線拉寬，然後把美軍的防線跟他的這個兵力全部給拉散嗎？這是一個問題。第二個就是我們剛剛說的這個俘虜金都出來了，3萬美元的這個俘虜金，難道他是在替下一輪的戰爭來鋪路嗎？張將軍怎麼看？這個伊朗打的是心理戰，他這種談到的是報復，談到的是仇恨。然後因為報復，因為仇恨而激發他的國內的這個抗敵意識，同仇敵愾，也震懾美軍，讓美軍會怕我就把你這個殺死了，或者是把你踏入伊朗的領土，把你的雙腿砍斷，就這樣，那美軍會不會怕？多多少少都會有所忌憚。我認為這是個心理戰的模式。但是我們現在來看，整個的美國跟伊朗這一方面的區域的衝突，長期下來的話，對美軍是不利的。美軍要不要玩下去？那從幾個狀況來看，第一個消耗戰，現在打了消耗戰的話，美軍的補給線是很長很遠的，它從海上運輸慢又困難，從空中運輸快，但是量少，因為美國要遠渡重洋。那伊朗呢？由於伊朗是就地整補，這就是我的家，波斯灣也好，荷姆斯海峽，這個就是伊朗的家，我在那邊等你，我以逸待勞，以逸待勞者勝，這個勞師遠征者，他就在這方面是吃虧的，所以我們可以看到這是地緣不一樣，要考慮到地緣戰略。第二個來看的話，就是美軍的高價目標多，伊朗打高價，伊朗去炸這個被美國所轟炸的伊朗都是山洞，你能夠炸多少？伊朗的高價目標不多，美軍的高價目標多，那你这兩個報復戰誰比較虧？美軍吃虧嘛，因為你高價目標還有海底電纜。甚至你的這個 AI 中心，還有我們想的指揮中心，都是那高價的，你要不要來玩？你如果繼續玩下去，美軍損失大，伊朗損失小，是，那你這樣下去的話，就知道誰比較佔便宜。那伊朗佔便宜。再來，我們來看呢，這個戰爭形態，我們從伊朗戰來看，戰爭形態已經改變了。以前戰爭我們知道，沒有空權就沒有國防，要強調大家空權空優來爭奪，現在不是。現在所爭取的是 UAV 無人機的優勢。我伊朗我沒有空權，但是我有導彈，但是我有巡弋飛彈，我有大量的無人機，我跟你換。我沒有空權，空優是你啊，你都一直派飛機來炸我 F-35來我這個 F-18的超級大防風也來打我。對，你懂了？我沒有空權，我白打，我沒有空軍，但是我有無人機，大量無人機這樣，你要不要攔？你攔，我這個35000塊美金，你那個300萬，你要不要攔？你一次還打2枚到3枚，當然你就知道了，原來的是這個空優制空權的優勢已經轉移到 UAV 的這個優勢了，而且 UAV 我打我不死人，你會被我炸死 ，UAV 炸死，因為我是拿 UAV， 我是自殺式的都去了嘛，所以來看的話，戰爭的形態從這一來呢，大幅度的改變了，不能以傳統的思維打這個 UAV 的戰爭。好，現在看到面對於這個伊朗的步步進逼甚至伊朗都已經祭出了所謂叫做終極決戰規劃。那現在是不是川普是真的感覺到非常大的壓力了？因為現在來自於媒體的爆料說呢，他私底下甚至透過一些管道去找這個 IRGC， 也就是革命衛隊，
希望能夠偷偷來進行協商。但是呢，幫助川普協商的2個重要單位，等一下我們會來看，其實都被攻擊了。第一個就是伊拉克的庫德自治區的主席巴薩尼，第二個就是剛剛大使有特別提到的，有關於這個阿曼哦，他去幫忙美國來做協調，結果川普說要炸爛阿曼，到底怎麼回事？我們先來看第一個，今年5月份，川普竟然繞過了正式談判代表，找上的是這位伊拉克的庫德自治區主席巴薩尼，協調說，我能不能透過你偷偷的去找到伊斯蘭革命衛隊、伊朗的革命衛隊來跟他進行協商？結果這話呢才說完之後，我們就看到巴薩尼的總理辦公室跟情報首長住家就被2架無人機攻擊了。現在不知道這件事情到底是誰做的攻擊，因為伊朗說他沒有做攻擊，那甚至伊朗還痛批說這個是一個假旗行動，這是第一個。第二個就是阿曼了，阿曼不是長期幫助這個川普來協調荷姆茲海峽的問題嗎？但是呢，最近啊，川普就嗆阿曼說阻撓了美伊談判的協議哦，說會把阿曼給炸爛，怎麼回事？尚志哥怎麼看？好，其實我們在探討這個美國到底要什麼，特別是川普。首先呢，川普大家一定要認為，不要覺得川普現在就是頭昏腦脹，搞不清楚，都很清楚。比如說最近其實美軍有大批的，有包括8個這個部隊的番號都在摩洛哥做登陸的訓練的軍演，就是這1個禮拜的事情，也就是說都還是在準備地面戰，這件事情是從來沒有消失的。可是呢，地面戰打真的是死去活來啊！美國包括川普也一定很慘，而且其中選舉，所以談判嘛。談出一個結果，能夠大家至少能夠都各自退場，該多好！好，最近2天如果談不成，談不成，就是真正的可以解決問題，那至少是不是正在考慮再停火60天？好，你就可以看到美國其實川普是還是有各次第的，因此底下的爪牙們，這次就是這個美國情報總監哈，他因為是一個中東人，所以他就找了剛剛其實提到這個密使。這個密使是伊拉克庫德族自治區主席，所以他不是這種軍隊，他只是說他人面廣，那麼也還可以跟伊朗啊、跟美國都熟，而且他很自告奮勇，大家可以賺一點錢啦。但是這樣的層級怎麼可能能夠影響到呢？而且可能說你有可能接觸到最後這個最核心，包括個穆吉塔巴嗎？那現在不是都還想斬首他嗎？所以這裡頭大家防來防去，沒有人會信任誰啦，談不出結果。我覺得現在川普最重要的就是要確定一個，因為我們從前年伊朗的這個人事的變動已經知道，穆吉塔巴要打到2029年都沒有問題，而且最近他們的這些所謂是一些飛彈什麼之類的庫存都補回來了，伊朗就在準備地面戰，所以他現在這個人事部分，那現在過去談判呢？都知道伊朗過去的溫和派，也不要說親美派，是2個人，一個就是國會議長卡利巴夫，一個是我們很熟悉的就外交部長那個阿拉奇。對，所以這2個人，而且他們現在都長期大部分時間都在巴基斯坦哦，就是沒有打仗，有沒有打都在那裡。所以這裡頭，但是他就要確定啊，你們這個2個人能不能接不到穆吉塔巴？現在這麼強硬要下去當中，你們有沒有影響力？所以我們覺得現在所有的一些情報都是到底還能不能談，這是美國特別川普想知道的。剛剛提到阿曼。阿曼為什麼被 K？ 阿曼過去長久以來，不要說親美，他很中立。你看，早前記不記得美伊的很多涉及到跟錢有關的談判，私密的，還有人質交換，關鍵都是阿曼出手。對，好，但是這次為什麼這個川普很火大？因為這次在這個荷姆茲的這個阿曼跟伊朗談的時候，感覺起來是把美國踢走的。阿曼自己談了，而且這個東西也確實有這樣子一個趨向。所以我們知道，其實最近川普有很不爽的地方是，整個波灣過去聽他的小弟，大家各自有想法。阿曼在這個荷姆茲海峽自己在談，沒有聽那個美國的發號施令。然後呢，沙特最重要、最有錢的，最近跟胡塞組織打來打去，而且跟巴基斯坦、跟土耳其在做結盟，這裡頭都沒有美國的事，也沒有用美國買他們的飛機什麼的。另外還有包括阿聯酋，前陣子都已經傳出是被證實了哈，分2次把原先扣在伊朗那邊的部分給了30億美金跟2噸的黃金還給伊朗。那當然，反正對於阿聯酋這件事情，大家覺得背後好像有美國，也有可能。但是你可以看到，就大家各自都是跟伊朗這邊直接接觸，給錢啊，談來談去。所以我覺得這個東西是川普從頭到尾他要的部分是核濃縮鈾，他要處理荷姆茲海峽要開放，他就是現在這2大重點。好，這2大重點不上談判桌，怎麼可能談得了？而且現在包括阿曼的小弟們，現在大家各自在處理，沒有都來聽美國這個大戰略，所以我覺得一旦談不好，包括其中你畢竟的川普當然很生氣，不是他做不好，是小弟們沒談好，他罵阿曼的原因在此啦。好，謝謝尚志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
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好，接下來趕快看軍事消息，75艘哦，中國大陸的部分是碾壓了美軍的47艘，中美的水下霸權現在呈現一個死亡交叉。等一下我們會來看具體的數字，而美軍現在發現的問題就是它的神盾艦南海癱瘓了整整4天，而且呢，另外有一艘是他們的核潛艦，苦等了11年都不能修，乾脆宣布最新消息退役吧。中國大陸的部分，等一下我們也會來看到，現在有3個船廠正在狂造艦下水餃。好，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特別的來做解析。好，美軍現在最害怕的，可能不是被中國大陸的這個任何的炮彈給擊沉，而是船壞掉沒有地方修。我們要來看到最新的消息，是第7艦隊的神盾艦。這個是班福特號，在7月24號當天，在南海的時候，突然間發生了電機故障的事件。發生的事件發生之後，全艦整整失去了電力，長達4天的時間。這代表說，上面任何的設備，比如說從空調、廚房都不能使用。當然了，什麼淋浴間廁所飲水設施都會因此停擺，不能用，完全的受到影響。所以這時候怎麼辦呢？最後呢，乾脆就是美方這邊說，那我們派一艘拖船好了，把它拖到菲律賓的蘇比克灣來暫時進行維修。而目前來看，負責替航母擋飛彈的神盾艦，是不是如果說它長期的都失去電力的話，根本未來就只能飄在海上當一個巨大的靶子而已嗎？事實上，這不是第一起事件單一個案了。今年的5月份，不知道大家還記不記得第7艦隊的希金斯號也曾經因為又是電力故障的問題，所以呢，當時停擺也是在上面長達了數小時的時間，等於說短短4個月已經發生了2次哦。再來，我們還有看到另外一個問題，就是美國海軍現在在維修跟造船的體系也發現了這個量能不足的問題。特別要來看到這個是伯伊西號核潛艦，原本應該要進行大修的，我們剛剛提到了，結果他一等了11年都等不到任何一個船廠可以幫他修哦，只好最新消息是在今年的4月宣布直接退役。好，所以節目一開始先請教相志哥，首先是班福特號4天在上面斷電，直接成為海上標靶嗎？再來就是有關於美國的它的維修跟造船體系，是不是也長期出現了非常嚴重的問題？相志哥怎麼看？好，美國海軍在列入國會登記的大大小小的服役的艦艇是355艘。我們知道航母10艘嘛，但還有包括這些驅逐艦這一次，那現在正在服役上，就是說戰鬥服役的是287艘，各位這些全部都要維修啊。所以其實現在美國坦白說，我們說框架上這個結構的問題，首先第一個是整個在這些船艦戰備本身都會有耗損，第二個部分軍工體系，就我們剛剛提到船塢的這些東西，它就很大，它是一個大結構產業鏈的問題。第三個，這個艦艇本身更新設計。就是換代來講，它這個東西也都是要運用到，所以現在有很大的方向上的這個處理，還有另外艦艇上面跟艦外面，它就是一個巨大的，它不是打戰或維修，它是一個管理體系，這4大問題。好，但這些問題我們扒開來看，其實我自己覺得最核心、最核心的是最真實是人力欠缺。都知道現在這人力是很可怕的，所有這些以維修來說，你需要的焊工、管工、技術工。現在他平均年齡是快55歲，都要退休了，年輕一輩訓練不足，所以呢，這裡頭也 AI 也都用不上，所以呢，現在像中國在美國當中，他那個伯伊號9年維修還沒有辦法修好，因為很多的工藝是失傳的，不只是人力的問題，但我認為很嚴重哦。目前來講，在整個當中，約莫有45%的美國，而且他們都在加班，這些工人要加班。為什麼招不到工人？大家不要忘了，現在你這個半導體要做這些基建中心、電動車，這些焊工都同一批人呢，人家給多少錢？你現在船塢人給多少錢？好，第二個我個人認為最嚴重，它就是船塢不足。美國從先前2次大戰之後，原來有20多個大的船廠船塢，現在後來到6座，
6座當中真正能夠維修運作維修的4座，而當中能夠再做新艦艇的只有2座。所以你看這樣子規模，355艘都要維修，那有可憐啊。好，再來艦艇的部分，不止船塢啊。艦艇上面也要維修技術的部分，所以23000這些軍人在負責技術維修的部分，也是現在都招不到人，所以更不要說我們講擴軍的目標以及當中技術的換代、武器的迭代，所以這個全面性的問題，我認為核心還是人力不足，而且到現在沒有辦法來解決。好，在那另外一方面，我們就要來做對比了，因為中國大陸現在另外一方面則是在瘋狂的下水餃。我們有看到一個具體的數據哦，2021到2025年之間，中國的核動力潛艦水下數量總噸位正式的超過美國了。其中是渤海造船廠快速的提升它的核潛艦的量產的能力。那麼2026年，我們來看到一個火力指數顯示，中國已經是全球它的潛艦建造速度最快的國家，中美潛艦數量現在差距只剩下5艘而已了。五角大廈更預估呢，現在造的這個造艦速度，中國到了2029年的話，它可以達到75艘的潛艦。美國的國會研究處則是警告，這一些隨着老舊的，比如說洛杉磯級加速的退役，美軍的攻擊型核潛艦到2030年可能只剩下47艘。那麼美國海軍最新規劃更悲觀了，2030、2031攻擊型的核潛艦可能甚至只剩下45艘而已，會呈現在2030年成為一個關鍵的一年，就是說中美之間他們的水下戰力會不會呈現一個死亡交叉呢？那如果真的發生的話，對於接下來的印太地區的格局又會有什麼樣的影響？介大使又怎麼看？現在以海軍實力來講的話，美國在2個方面還是遙遙領先中國大陸啊，這個我們不得不承認的。第一個就是航母，美國也有11艘航母啊，中國大陸現在目前只有3艘，而且美國航母全部是核動力的。這是第一個，美國遙遙領先。第二個就是這個核動力潛艇的部分啊。那這個 IIS 這個報告它公布這個數目，因為它這個數目大家都不是弄得很清楚啊，因為大家都保密啊。他說，美國核動力的潛艇基本上一共71艘服役中的，中國大陸有32艘，所以這個中間就已經比中國大陸核動力潛艇啊，傳統動力的沒有算啊，那71對32。那剛剛講的就是說，2021到2025是這一段時期下水的中國大陸的核動力潛艇的總數目，跟它這一些潛艇的總噸位是大於美國而已，就是這段時間它的造的船的數目比較多而已，就是2021到2025。他說這個趨勢可能到2035的話，中國大陸可能會反超。那看起來是有可能。為什麼？因為美國現在它這個71艘核動力潛艇啊，核動力潛艇基本上分2大類，一種是核動力的攻擊潛艇，第二種是核動力的戰略性這個導彈發射導彈水下導彈的潛艇，所以在這個71艘，美國有53艘核動力的攻擊潛艇啊，這是美國在水下力量裡面現在稱霸世界的最重要的一個項目。這些核動力潛艇它最大的它的特色是什麼？它可以永遠的續航，它不必加燃料的。對，而且它潛航的時間也非常的長，所以這個就是別人就是說神出鬼沒，你真的很難控，你真的很難以反潛是很困難的。那這裡面它的攻擊潛艇有53艘，戰略潛艇18艘。那 IIS 這份最新的報告裡面，今年這邊它揭露中國大陸核動力這個潛艇，包括攻擊及戰略潛艇，一共是32艘。他認為這裡面一半是攻擊潛艇，一半是這個所謂戰略潛艇，所以整個數目還是有一段還蠻大的差距。尤其在核子動力的攻擊潛艇部分中國大陸目前九力是093，還有093B，這個加起來可能不到差不多10艘。那還有就是說在研發中的傳聞中的有095。093上面還有095，對，還有097，這些都在傳聞中。可是呢，好像西方媒體也很難找到它真正的這個照片。095的好像有被。那這些戰略潛艇中國大陸的話，我說戰略潛艇就是094，還有096。那還有比較老的一點，就是說攻擊潛艇有091，還有091，還有就是說戰略有092。
所以整個加起來大概就32艘。那所以這個數量上還差很多。對，那中國大陸有一些這些居民也說，中國大陸在幾個問題上還是有待克服。第一個就是靜音的技術上面，前提一定要聲音要小。第二個就是反應堆的小型化，核動力就是船上裝核的，它要把它小型化。第三個就是反潛作戰的實戰經驗部分，這中國大陸在未來幾年還是需要克服的，還蠻多的。所以不過這一份報告已經這個給美國指出，在水下的核動力攻擊力量上面，中國大陸已經在急起直追了，美國要小心了。好，這是中國大陸的水下戰力正在快速的造艦當中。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也看到，因為它迭代的速度非常的快。那最新我們要來請將軍帶我們看到，這是2月份的時候，當時的衛星拍到了一艘。今天我們來研究它到底是什麼？它是第一艘外界普遍認為到底是095呢，還是其他新一代的攻擊核潛艦？先來看到它的小檔案，中間我們來看到 CG 寫說，它包括它有 X 型的尾舵，可以提升它的水下它的這個操控的效率，再來它的泵噴的推进可以降低噪音，然後它具有垂直發射的空間，可以搭載反艦跟對陸的巡弋飛彈等等再來，它有一個特徵，就是它的艦橋了，小到幾乎消失這種極小化的煩躁可以降低水下阻力跟亂流等等。而且呢，現在美軍還很緊張的一件事情是說，俄羅斯有沒有在這當中來幫忙提供一些技術的合作，向中國分享這一些潛艦的相關技術，包括剛剛大使也提到了嘛，現在大陸很需要的就是它的靜音的效果，還有推進跟其他的這個水下戰力等等。張將軍怎麼看目前這個看到的新潛艦可能是哪一艘呢？我認為這個095這一型的潛艦，核子動力攻擊潛艦呢，做了大幅度的改良。因為針對戰場的環境、水下作戰的特性來做修調。你看它以前都是 X 舵，現在變成以前的都是十字舵，現在變成 X 舵，可能就跟流體力学這個地方所能夠所產生的噪音降低不容易被發現，所以他把這個舵的形狀擺置的形狀變成 X 舵。我想將來 X 舵可能是未來的趨勢，因為對流體的配合度是最高。第二個，我们看它的煩躁變小，這個煩躁我們就講到艦橋凸出來那一塊，你如果變小，那就變成整體就要出來了。你煩躁變小，所產生的擾流就變小了，那你這樣的話是不是更難被發現？那這樣的話，它前面的那個體積是不是更大？它把這個縮小的，把這個空間放在最下面，所以它一旦下面更大了，那你這樣的話載彈量，它就除了是發射魚雷之外，也可以說潛射式的我們叫做反艦飛彈，還有一個潛射式的反艦魚雷，它這個上去之後推上去之後到目的地到海裡面變成魚雷，那這樣的話它的隱匿性增加了。然後另外一個，它這個推進技術，我們講的無軸棒噴，那無軸棒噴推進那不一樣，因為以前都是齒輪，那齒輪聲音就大了，大家帶動嘛，這個軸嘛，你有軸在那帶動，然後聲音就會出來嘛。我現在沒有，我現在是無軸棒噴推進，那這樣的話，換句話說，聲音整個降噪，噪音一小很難被發現。另外一個，這095，它是單殼它下的水深能夠最深極限可以到了500公尺，哇，那你怎麼去發現它降那麼深？那作戰區在哪裡呢？作戰區設定在南海，設定在第一島鏈，這個專門什麼？這個對大型軍艦。